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天气啊，特别特别的闷热。我估计啊，那个泥巴里面的野货都是蠢蠢欲动的啊，晚上肯定会出来的。所以看一下我背篓里面啊，全部都是陷阱。这周围全部是水田，要选一个比较好的地方去啊。这边这个位置应该有。我记得这里有一个大水坑啊。这个放好了啊。这是上次那个野塘啊。这个角落里面。有黄鳝，这里放一个，上次在这里一铲子铲到一条小黄鳝，我估计这里黄鳝也多，哪个位置好一些？这是上次自己做的捕鱼的陷阱，拿来捕黄鳝。啊，这个陷阱已经弄好了，这里竟然有田螺啊！最后一个陷阱弄好了啊，等明天来收一下吧。昨夜下了一整夜的暴雨啊。收获不是很好，产2根黄鳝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希望大家喜欢，拜拜。